Hello，我是伊琳，今年39岁，来自巴杜巴哈。我看到你们的产品是在 Facebook，因为之前我还没有喝这个葫芦汁的时候，我每次很疲倦，又会一直咳嗽。当我喝了你们这个葫芦汁的时候，我感觉到我的精神也好多了，然后咳嗽和喘也比较减少了，所以这个葫芦珠帮了我很多，谢谢。